Hello，大家好，我小浩。那么从7月10号我买了奥美加以后呢，等了将近10天，也就是现在的7月20号，终于到货了。我的奥美加变声器，而且它的包装是什么呢？它的包装还是海外限定的，哇哦！这个包装的话呢，只有几个人有而已哦，不一定是每个人都拥有的啊。不过里面还有一层包装啊。那么正面的话也就长这样了，也就是我们的 Ultraman Omega。那么有一点包装不是很好，就还可以了，就不要计较那么多。那么左边的话呢，也就是它的这个白虎装甲，蛮帅的。一开始看是不帅了，然后右边的话呢，也就是青龙装甲，这个对我来说还不错。那么后面的话呢，哦，有我们的奥美加、泽塔、赛文、赛罗，这些赛文会放进来也不会奇怪啦。然后赛罗也是，泽塔的话呢，就是因为有赛罗了嘛，就放上去了。我在想，他们应该是这么想的。然后上面的话呢，就真的是挺好看的，哇，超好看的，哇！奥美加的计时器，哦。那下面的话呢，也就是青龙和白虎的皮套的那个样子了，他们最原本的那个怪兽形态的样子，哦，还有他们的本身他们自己的星石哦。那么我们就来打开吧，哦，哦，哦，看到了，哦，这一个外面的包装呢是要保护好来的哦，因为哇，好紧啊！好紧啊，这个真的很紧啊，那个包装，哇，哦，等一下，哇，好重啊，它里面的东西真的很多，重到我都已经拿不起来了。对了，它还是有送2张贴纸，而且还是万代所送的2个海外限定才有的贴纸哦。它也不算贴纸啊，就是很普通的那种纸而已哦。挺不错的，2个海报的。后面还有玩具的那个发售的那个图片哦，哇，挺不错的。好，接下来看一下这个哦，包装我们就随便带过啊，反正你们也看过了。正面的话呢，就是奥美加，然后还有另外2个青龙的白虎的形态。那么有我们的赛罗、泽塔、赛文、杰德、贝利亚，这一次最主要还是贝利亚哦。然后乌鲁托特曼 Omega，然后包装有点合损，就是这一边哦。也就算了吧，反正东西是最主要的，里面的东西。然后它还有这个星石，那左边的话呢，哇哦，左边的话基本上还可以吧，就是教我们怎么玩哦。那么右边的话呢，挺不错的，青龙白虎奥美加。那后面的话呢，就是教我们怎么玩哦。这个的话呢，就随便带过就好了。如果想要详细说明的话呢，请扫这边的二维码，谢谢。上面的话呢，也就是所有星石的样貌和样子哦。那下面的话呢，也就是它的这些警告啊、注意事项什么的。这个星石的话呢，就是为了避免那些小朋友哦，就是他们就是会吃进肚子里面。哎，这个割错了，我割到包装了。好，我割到包装，白痴啊，不过没关系啊，一点点。哦，好，哇，大塑料壳子，里面就是旁边的话呢，也就长这个样子。然后我们再拿出来，哦，好小啊，我以为很大。好，那么这里就是它的主体啦，也就是一个限定的星石，然后有6颗其他奥特战士的星石，还有本身剧中里面的3颗星石，还有一个吊坠，然后还有一个变声器。那么我们就直接拆出来，应该没有贴纸吧？
啊，好没有。要有那种感觉哦。哇！啊，好吧，就这样，就是这样。这些的话呢，就慢慢一个一个拿出来哦。好，那么它主体的话呢，就是一个奥美加头标的变声器，一个吊坠，然后它还有10颗星石哦，再加上我们的这一颗限定的星石，好，就11颗，Yeah， 太棒了。好，那么我们现在看一下星石和吊坠哦，再看变声器。首先的话呢是奥美加星石，其实奥美加星石和最原本这个限定的星石的话呢是一样的哦，它的这个塑料壳子和里面的贴纸都是一样的，它只是透明的红色壳改成了这个灰色的壳。透光和芯片的话呢，和我上一期介绍的是一样的。那么它的卡扣，可以。哦，这个插拔还可以，里面的话呢是没有灯光的哦，就是一颗螺丝还有一个卡扣。轻轻的卡，轻轻的拔，还可以吧。然后其他的话呢也是可以的，挺不错的。不错不错。它起码是还给这个绳子哦，如果它连绳子都没给，就真的很抠门了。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另外2个怪兽喽，另外2个怪兽的哦。青龙的话呢，它的灰色是那种白灰色哦，就符合它自己的颜色。然后它的心思比较突出哦。那么白符的话呢，是里面唯一一个黑色的，然后也是黑色加黄色，也是挺不错的。然后它是一个倒三角和一个旁边的摆着三角星的一个凸起哦。那2个怪兽奥美加都已经看了哦，我们来看下限定的。限定的奥美加星石，算泽塔和赛罗的啦。然后它的壳是透明的，挺不错的。贴纸的话呢，泽塔和赛罗也是挺不错的，蛮好看的。而且他们的眼睛也是有那种做反光了，不一样的材质。下一个的话呢，也就是赛文。那么赛文和其他奥特战士的话呢，也就是一样都是透明的壳，然后再加上这一个灰色的，跟奥美加的灰色壳是一样的。那么奥美加的话呢，它是比较五角星突出哦，然后这个其他奥特曼的话呢，就是没有五角星突出，就是普通的五角星而已。那赛文的话呢，好像在拍那个证件照哦。其实每个人都在吐槽这个赛文的这个贴纸的这个战力哦，我觉得还可以吧。那么接下来到他的儿子赛罗，赛罗的话呢也是挺不错的哦，再到我们的泽塔，泽塔的话呢我都已经有点看腻了，挺不错的。下一个是我们的贝利亚，贝利亚是真的帅啊，哦，那么还是一样的。他的儿子杰德，其实这也是可以的，只不过我觉得杰德就是因为和贝利亚放在一起才会比较显得没那么特别。杰德太普通了，就是因为有贝利亚和赛罗关系才多一个杰德。但我感觉有点多余了这个，因为这个基本上我就是都已经有这2个都可以听到变声音效了，然后我结果还要附送我多一个奥美加。那么这个芯片的话呢，我不确保它可不可以和那个 GAF 一样哦，就是因为 GAF 就是感应的话呢，久了以后就不是很好嘛，就希望在奥美加就是有改进吧，就看以后玩的时候会不会好一点。咦，
那么奥美加的头标的话呢，基本上你们也看过了，我就不多做介绍了。然后它的发声孔在这里，挺不错的，有点像德凯哦，就是把发声孔放在后面啊，然后它的按钮，这个按钮和平时以往都不太一样，然后它的这个感应的话呢，跟 GAF 是一样的，然后它前面那个就是它的灯光哦，你们看它的 LED 是在这边的，这里，然后它还有这些古代文字，有点像特里加一样，然后这里就是它的开关，挺不错的。怎么这个不能再下去一点呢？就因为前面有一个挡着了。那水纹的话呢，还是会有的，螺丝孔也是哦，就没有办法。对我来说还挺不错的。然后再拉开，拉开是往下拉，这个不用我说，你们应该也知道。哦，有点小哦，我不知道为什么，感觉真的好小啊。这里的话呢，它会自动合上。诶，它会有一个阻挡。这里的话呢蛮松的，可是一往上拉，你看它有点阻挡到。这里的话呢，我以为是一个按钮，就它是不能按的，这应该是为了 UR 才去设计的吧。不过话说回来，这个真的是很像一个按钮可是它又按不下去。然后这里的话呢，哦，里面是透胶了，挺不错的。哦，后面看的话呢，就长这样了。涂装也是很不错，很漂亮。这个有点像迪迦和耐克赛事的融合版。好啦，电池仓打开过后的话呢，也就是长这样了。它这一次是用回螺丝哦，我比较希望它改回用牙签哦。那么它这里的壳的话呢，可以看到里面哦，蛮特别的。然后我们再放上我们的电池，电池的话呢是需要用到3A 电池哦，2颗就可以了。然后这一次还是反着啊，它不是上下的，蛮特别的。然后我们再把它放回去。哦，好紧了。好，就是这样。那么我们来听一下开机音效啊。蛮小声的，我这么觉得的话。两种音效，它声音还蛮小声的。那么现在我们就来展示一下奥美加头标的全部音效啊。那么这个也就是它的吊坠，打开的话呢，也就长这个样子的。然后放在脖子上面的话呢，当成一个项链吊坠的话呢，它还是蛮紧的，它不会说到很松。然后心时的话呢，也是卡到挺紧的，就蛮不错的，也不会说到很紧，就是刚刚好的程度，就反正还是不会掉就对了。那么我们直接来听一下音效哦。短按的话呢，会有两种音效。好，就这两种，一个是头标飞出去的音效，一个是拿在手上的斩击音效。那么我们就来拉开来。那么怪兽的话呢，我记得它是蛮多种的。那 Grimuta 就是它的第一只怪兽的音效。好，这第二种。第三个。第四个。第五个。
割膜了，这个还蛮明显的。第6个，好，它也就6种音效啊，挺不错的。那么，它的开机关机的话呢，也是，挺不错的，就它展开和拉回去的音效。挺不错的。那么我们现在直接听一下变声音效。首先是奥美加的。奥美加的话呢会比较特殊哦，它的灯光的话呢会有白、蓝和绿色。还蛮好看的，它的灯光，它里面的贴纸它不是灯光，加上灯光就更闪耀、更好看。那么第1个音效，叫声；第2个音效，第2个音效的话呢，我听不太出，应该是必杀技还是什么技能的音效吧。这个听得出是斩击音效，头标的斩击音。只有5种音效，不过也算蛮多的，比起那个雅克好很多。好，下一个。下一个是青龙怪兽的。挺不错的。奥美加的叫声，必杀技的声音，青龙怪兽的叫声，3种音效。下一个，白虎的，这个造型还蛮特别的。后面这个白虎的这个吼叫声还蛮特别的。这奥美加叫声变成白虎形态还这么机械。
必杀技的音效。白虎的叫声，跟青龙一样，3种音效。那么现在我们来听一下这个限定套组的这个红色的星石哦。斩击音效就和普通的奥美加的星石是一样的。那么它会有一个待机的 BGM。变身音效的话呢，还是一样的，只是多了一个前奏的 BGM。7种音效，还蛮不错的。还可以吧，这限定的。后面的音效也是，我听起来应该是差不多，或者它是不一样的。那么我们现在来听一下这个泽塔和赛罗的限定的星石。哦，赛罗和泽塔的这个限定星石的话呢，会有2种这个音效。那么变身呢？那么它不像特利迦一样哦，就是有2个奥特曼放在一起的话呢，也就是它那种限定的那种密钥啊，还是这种类似像这种星石啊，通常都是有2个奥特曼的话呢，通常都会有2个音效嘛。可是它这个虽然有2个音效，可是它不是连续着在一起的，它这个泽塔是要再按多一次的。好，那么听一下它后面的一些其他音效，叫声。赛罗泽塔叫声，必杀技，赛罗和泽塔的那一个计时器的那一个音效。
那么它一共只有9种音效，我觉得蛮不错，在限定里面这么多音效已经是很足够的了。好，那么剧中还有限定的话呢，都已经听完了。那么现在我来听一下其他奥特曼的那些音效，就是剧中里面没有的。虽然说限定也是没有啊，不过我就把它分割开来哦。这里都是其他奥特战士的心思，那么是只有玩具本身才有的。赛文投标的音效。哦，只有光线音效，还有叫声的音效。那么这个赛文还蛮少的，听下一个，赛罗。赛罗投标的音效。好，叫声、光线还有计时器的音效。赛文没有计时器的音效，也就是因为它本身没有计时器嘛，它计时器是在那个额头上面的，又加上它那个额头上面的计时器都也是算是早期本来没有计时器的设定，而额外加上了计时器设定，所以赛文没有计时器的音效是正常的。那下一个，泽塔。也是3种音效。下一个贝利亚，我最喜欢的。音效蛮短的，没有像德凯的那个贝利亚的变身音效来的长哦。2种音效和赛文一样。下一个，贝利亚的儿子杰德。
一样3种音效。最后一个不是任何奥特战士，也就是奥美加变身的那一个场景哦。我感觉这给的有一点重复哦。虽然说它的音效是不一样啊，就是和普通奥美加的这个星石以及红色的限定星石都是有不一样的音效哦。除了变身音效，后面的音效是不一样，但可是说实话，是真的挺重复的。2种音效哦，基本上我感觉只是把音效反转了一下而已，就是放反了，就没什么特别的吧。哎，不过还是蛮漂亮的。这个奥美加出场的这个变身样子的这个场景的心思呢，最特殊的其实就只是它的那一个计时器的音效哦，基本上都没什么特别的。挺不错的。好，那么这个服装的话呢，我已经想了很久了，就是我突然想到，以我平时的服装，然后再加上这个奥美加的话呢，应该是蛮不错的。诶，没有想到，因为我平时就喜欢穿红色嘛，没有想到蛮配合的哦，挺不错的，哦，哦，这个非常的不错，如果如果过后还会有开箱关于奥美加的什么其他产品的话呢，应该会开箱哦。除了怪兽以外啦，说实话，那么软胶或者是其他新石的话呢，还有可能哦。那么也就是这样，我们下一集影片再见，拜拜。